星儿，狼崽来了，我们回家。这林广被抓的时候，竟然毫无反抗，反而有些了无遗憾。看来他并非真的刺客，不然也不会束手就擒，必会奋力一搏。马摘星说的，莫非是真的？我王殿下！王殿下！王殿下！王殿下，快快救救我们家郡主吧！国有国法，你要本王如何去救？可是我们家郡主她不能长跪。王殿下有所不知，郡主当年为了救人，曾经被马家少主用长枪打断了腿，就是为了救一个叫狼崽的人。你说什么？马摘星救过谁？我们家郡主曾经有一个好朋友叫做狼崽，然后他被人诬陷杀害夏侯义，被官兵追杀。郡主为了保护他，只好假装跟他决裂，说了一大堆伤害他的话。可是郡主逼他离开，就是为了保全他的性命。你知道吗？当时全夔州城的人只有郡主一个人相信，那狼崽绝对不是杀害人的怪物。你随时能有生命危险，你的命就不重要了吗？走啊！既然有危险，就离开夔州城，离开狼首山，走得越远越好。郡主本来是想逼狼崽离开狼兽山的，可是谁知道被我们家少主偷走了郡主的铜铃，想做违信号去诱杀狼崽。你的星儿永远都回不来了，因为这个领导是他给我的。铜铃是你们家少主偷的。国王，你知道吗？当时狼崽要坠崖的时候，我们家郡主特别想去救他。狼崽！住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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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郡主拼了命地阻止他们伤害狼崽，可是被马家少主打断了腿，重伤昏迷了好几天。后来狼崽不见了，从此以后我们家郡主的腿也受了伤，至今都没有好。国王殿下，求求你，求求你救救我们家郡主吧！这大雨天的，她的腿病特别容易复发。大夫说了，如果她的腿再受伤的话，她可能这辈子都站不起来了。求求国王殿下，救救我们家郡主吧！但摘星相信，并不是每一次背叛都是故意伤害，有时看似是背叛他人，实则是出卖自己。备马！习惯了黑的深邃，再也无畏，任性追灯余晖照亮谁？流淌着的痛泪，藏着寂寞的光味，但温柔总是无坚不摧。我早就习惯独自站在山顶眺望，不需要声势浩大，路在白天走，靠太阳，夜里靠我目光照亮。除了麻木的孤独感会让我输得惨，我还没碰到什么其他让我觉得真的难。就算逆着风，目光坚定，气势汹，我告诉自己，凭着感觉一直冲着现在创造历史，重返高山，走峭壁。明明我看过最真实的你，没有目的，没顾忌，才会让我更加用力。没遇见你，我是谁？没有你的肉包子，是谁？没有别乱动，狼崽真乖。我是
是谁？习惯了黑的深邃，再也无畏。也看过相信我的你。我相信你，你相信我，我们彼此信任，你懂吗？无论我变成什么样子，你都能看见我。怎么就算丑，也丑得好像。我现在就想见见老仔。其实，你就是老仔，对不对？但我却那么盲目的看错了你，看错了一切。星儿，等我。你拿走我最在乎我的所有注意力，更让我知道我是谁，给我一个目的地。国王殿下，职责所在，请恕属下不能放行，让开！摘星是本王王妃，她腿上有旧疾，不能跪，有事本王担着。我等皇命在身，不能放行，请国王殿下恕罪。星儿，狼崽来了，我们回家。快去禀报陛下！